大家好，我是 THX 公司的 Terry。作为一家代表着世界级音视频还原度标准的公司， THX 始终致力于为家庭带来最佳的电影体验。为了更好地还原电影制作人的愿景， THX 在国内建立了 THX 认证私人影院计划，为家庭影院的声学、音响系统设计和画面质量制定了相应的标准和规范。利用 THX 在音频和视频多年的专业知识，我们将为观众带来经过认真调教的声音和画面，进一步丰富电影的体验，真实还原创作者的意图。因为我们当然希望能够把专业的影院效果和专业的服务传递给用户，让用户受益。我们去年24年的时候，对首批5家经销商的展厅的影院进行了改造，当然也帮助他们获得了 THX 房间认证，同时他们自己也取得了 THX 服务商的资质。这个呢，全部可以在 THX 的官网上可以查询到。影音大师不仅仅是销售的是优秀的产品，我们更期望的是把这些产品最优的效果传递给我们的消费者。因此，我们需要我们经销商不断的提升他们的专业服务能力，最终受益的是我们的用户。大家好，我于2001年踏入音响零售行业，深耕近20余载。2019年回到家乡创办新锐智，也就是宜昌新锐智智能科技有限公司，成为影音大师核心代理商。我们主营有杰士、NAD、安桥等家庭影院产品线，并且运营宜昌首家华为鸿蒙之家体验店。新锐智专注于中高端定制化影音方案，业务覆盖宜昌及周边县市，本地别墅及大平层市场份额超60%，最高单项目金额近200万元。为精准服务高端客户群体，我们倾力打造了符合 THX 认证标准的旗舰展厅，以此来树立宜昌本土行业的技术标杆。目前这个 THX 认证影院长8.5米，宽6.5米，高3.3米，约55个平方。由于空间较大，我们组建了 9.2.6 声道的影院系统，并且使用杰士为商用和定制安装开发的跨界产品 KPT 院线系列。该系列设计的初衷是要满足商业影院、公共建筑的扩声需求，但其中的部分产品可以兼顾中大型定制安装私人影院的应用，并且获得了 THX 认证。像我们的用于主声道的 KPT-310-M 系列，就是专为小型礼堂设计的，包含了15英寸的低音和1.75英寸的钛整膜 Tritrix 号角高音。4个侧环绕和2个后环绕，我们用了 THX 认证的 KPT-8000M。2个超低音是内置18英寸低音单元的超薄款的 KPT-418SW， 它在兼顾澎湃低频输出的同时，又保有相对较薄的箱体厚度，以便于安装。我们后级部分使用到多台的杰士专用的 DSP 功放，包括4声道各125瓦输出的 KDA500 和4声道各250瓦输出的 KDA1000。声学处理上，我们主要安装了多阶扩散板和吸音扩散板，结合雅俊前级的 Direct Live 调试，最终将混响时间控制在 0.4 到 0.5 之间。我们上个月展厅刚刚经过升级，即在侧墙和顶部加装了 P1.8 的 LED 屏。我们通过了 8K 视频处理器进行画面切割延伸，将正常投影在幕布上的画面切割了1/3，并延伸到侧墙和顶部，以此塑造更具沉浸感的视觉效果。至于声学材料和环绕音箱，依旧隐藏在 LED 屏中间的墙板内，确保环绕音效的正常发挥，至此让整个影院做到音效和画面的全方位沉浸体验。2024年 THX 中国的工程师专程来做了调试与验证，由此展厅获得了 THX 私人影院的2阶认证。新锐智也成为 THX 私人影院认证服务商，同时我们公司也是全国首批获得 GVC 认证的 8K 影院。目前我们公司拥有4位专职影音设计师、工程师，负责影音智能项目的设计、安装、调试。他们之前参与过包括 THX、CEDIA 等各类的行业培训，服务过近500家高端客户。无论技术团队的组成还是参与项目的平均单值，新锐智在宜昌乃至湖北省的影音智能行业都是位居前列的。未来我们将持续以技术为引擎，推动私人影院的定制安装行业的持续升级。最后，感谢 THX 中国和影音大师的支持与认可。